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是6月22号，礼拜三哦。最近有好多的大姐哦，特别是大姐们啊，打电话给丁哦，说呢，她可能本来跟女儿住或者跟儿子住啊，现在自己搬出来哦，就觉得日子不知道怎么过，再加上疫情的关系，很多课程都停了。像有个大姐，她本来住在高雄啊，那么这几年呢，跟台北的儿子住，但是儿子结婚之后呢，就很委婉的跟他说：“妈，你可不可以再回高雄？因为呢，我们小两口想要自己住啊。”一刚开始，这个大姐觉得儿子在赶她，所以她很生气哦。后来呢，她跟丁聊了之后，我跟他说：“你看嘛，回想我们年轻的时候，都想小两口自己住，所以儿子讲的这么委婉，我们千万不要误解他的意思哦。”可是他说：“丁，我在台北这么多年，南部的很多朋友都没有联络，我回去怎么办？”我说：“我们人到最后都是一个人走的，我们呢生下来一个人，最后走也是一个人，一定有办法可以熬过去。当然不要用‘熬’这个字。”一定有办法可以走过去的，所以呢，就是加油吧。那如果有关这方面的问题呢，丁哦，下次也会跟不同的老师来聊聊，当我们一个人的时候该怎么办呢？我们的服务专线0225703329。今天我们要跟来自新竹爱生美皮肤科诊所的院长黄翔黄医师来聊天哦。上次我们稍微谈到了痒啊，我们有聊过很多。中医师怕治疗咳嗽，因为就觉得咳嗽有千百种。那么皮肤科医师对于痒是不是也经常就是比较要花更多的心思哦？那很多人说，痒其实也很简单啊。有些人比如说急性痒，我可能去打一针，也就没事了。但是如果你碰到这种慢性的痒，你会不会痒到受不了呢？今天我们要跟我们黄翔黄医师就痒这个问题来聊。黄医师早安。各位听众大家早。黄医师今天来的时候戴了个口罩，然后他说：“丁，我有一点过敏，可能也有点感冒。那你本身身为皮肤科专科医师嘛，面对过敏，我们先来聊聊这一块。因为在台湾很多人动不动就被冠上你是过敏体质哦。过敏体质跟皮肤的相关联性是会有哪一些症状？过敏体质其实讲的比较广泛啊，因为我们讲的过敏其实有包括呼吸道的过敏跟皮肤的过敏。呼吸道的过敏比较常见，就是像鼻子过敏，就是像有人天气变换或天气冷寒流来，或遇到像有人吹冷气，他鼻子会过敏，这是属于呼吸道的过敏。那有些人像是小朋友的气喘这个也算是呼吸道的过敏。不过我们过敏体质除了呼吸道以外，在我们皮肤呢表现的就是异位性皮肤炎。那所谓的异位性皮肤炎的意思是说，它的皮肤会在同样的位置持续不断反复发作，那它需要一个持续不断反复发作，这样才能够称得上是异位性皮肤炎。它这个异位性皮肤炎主要的原因就是说，它的皮肤比别人要脆弱。它的这个脆弱就是指它的防护罩比人家要差。譬如说，假设别人的防护罩是100分的话，那异位性皮肤炎的小朋友，这是小朋友比较常见的病，他的防护罩可能只有10分、20分。那你遇到一个刺激，譬如说比较常见像是流汗，那假设流汗的刺激假设是80分好了，那一般的人流汗，他一个80分的刺激，他的防护罩是100分，那他这样的话他是不会有事情的。可是在这些异位性皮肤炎的小朋友身上呢，如果一个80分的刺激，那他的皮肤防护罩只有20分、30分，那他这样子他就会受到这个刺激，他就会过敏起来。所以就是异位性皮肤炎的小朋友为什么在夏天往往流汗之后他的皮肤会特别的厉害，也是这个原因。谈到了异位性皮肤炎啊，其实这一个名词对大家来讲一点都不陌生而且就像黄翔黄医师讲的，大部分都是小朋友居多。那丁我认识一个，因为以前是我大女儿的国小同班同学你知道一到夏天几乎整个皮肤都抓到真的不行，尤其是他上体育课啊，或者是到外面有这种活动的，他一定不行。所以后来他妈妈跟老师要求说，可不可以不要让他上体育课，可不可以我们这一班教室装冷气，话说是大概10
几年前，那时候整个台湾国小装冷气还不是那么普遍可是老师就会觉得你们干嘛搞特权后来看到小孩子是真的但是那时候医生就跟他说，等到他再大一点，他的免疫系统好一点呢，应该慢慢很多大人异位性皮肤炎就会比较消嘛，或者就不会一直反复的发作。但是据丁丁的了解，这个男孩子呢，现在跟我们兆轩一样大。我上次看到他，我发现他夏天那个抓的痕迹还是没有改善。我就问他说：“你不是这么大了吗？”说：“我也不知道。”这个东西其实就是看严重的程度而定啦。因为像有人皮肤里面的有一些过敏的抗体，像是 IgE 或者是像是那种适宜性红血球，这是算是过敏性的白血球。那像这种状况的话，如果它的数值真的很高，那它到长大它可能还是高，还是比正常人高。可是如果一般来讲异位性皮肤炎不是那么严重的人，的确大部分长大的之后的话，状况会比较改善。所以聊到了有关这个身体的状况真的就像黄翔黄医师讲的，还是要看你体内这一个各种状况，而不是每一个人一样的一个说法。那么我们要再回到皮肤痒我们首先来谈一谈为什么会皮肤痒。皮肤痒其实分成，如果就皮肤的生理的构造的话，我们通常把它分成是表面的刺激或是里面内在的过敏。那表面的刺激就是像我们一般的湿疹，如果你受到一个外在的刺激，譬如说你碰到什么脏东西、灰尘或是流汗的刺激，那你会发现它过敏之后的话，外面的皮会有点粗粗干干的，那个就是在我们表皮的部分有受到刺激。可是有一些其实痒是里面内在的问题，像是荨麻疹，好像荨麻疹就是台语叫做 起毛，那它的特征就是说通常是晚上会比较好发，那它长起来的时候就是像是蚊子叮到肿肿的一块一块，那可以在身体各处部位，像是躯干啊、四肢啊都可以。那比较常见的症状就是病人会说我抓一抓它就有点浮浮肿肿的。那这个浮浮肿肿的通常就是晚上可能是洗完澡、洗完热水或者睡觉的时候比较厉害，那白天呢它可能就比较消退一点。可是这种东西它就会反复的发作，今天早上好了再来到了晚上之后它又再发起来，很像是一个循环。那这种荨麻疹它就比较是体内的问题，像这种体内的问题你单单擦药就没有什么太大的帮助，它就需要配合口服药物的治疗。所以我们刚才谈到了皮肤痒呢，我们的黄翔黄医师第一个谈到的是荨麻疹的问题那这个为什么叫荨麻疹？好像就是不断一个循环嘛，所以叫荨麻疹那因为荨麻疹它可能有分大部分都是急性嘛，还是说荨麻疹到最后急性慢慢拖都会变成慢性？所以我们在很多皮肤的问题譬如说什么样的急性我们要立刻处理，免得它拖成慢性。急性荨麻疹其实后来研究比较像是自体免疫的问题了，就是说自己有一些过度敏感的抗体造成这个荨麻疹的问题。只是这种东西你可以把它看成是一种免疫力失调的状况。那免疫力失调的话，通常急性荨麻疹的定义就是说3个月以内的话，我们把它算是急性荨麻疹，如果超过3个月的话，我们把它算作慢性荨麻疹。所以发作的时间就是一个我们判断的重点。急性跟慢性的差别就是慢性的吃药时间往往会更久，那急性如果你刚开始发起来的时候，如果我们很快的治疗的话，那绝大部分的状况就是大部分都可以压下来。那这个就比较像是防止救火嘛，或是像是之前像美国那种森林大火，你要在火势刚起来的时候把它灭掉，还是你要到火势整个森林都烧光光了那时候再去灭？那这种东西就是像急性跟慢性早点处理跟拖很久的差别。所以这个就像黄翔黄医师讲的，这种荨麻疹比较像是自体免疫系统在攻击自己嘛。那我上次就听一个阿姨讲，她说很奇怪，她本来就是急性荨麻疹前面发作了几次大概都是急性，那么到皮肤科呢打个针吃个药很快就消退，对不对？可她最近就是好像来的这个病程没有这么波涛汹涌，可是又一拖就拖很久那他就很担心，那拖这么久我这些药又非吃不可。其实上次我们有跟黄翔黄医师讲过，在皮肤专科的用药上很多专科医师还是会谨慎，不要大家都误以为说我现在吃了这些药就会伤肝伤肾。其实皮肤科伤肝伤肾的比例并不高啦，因为我们通常都是以过敏的药为主，过敏的药其实并不像是那种骨科的消炎止痛药，那个长期吃比较会有一些其他的问题。皮肤科的用药来讲，其实我们主要就是看它的
发作的时间很重要。那像急性荨麻疹，譬如说非常痒、很红肿这种状况的话，当然我们就会要用一些比较强的药啊。这种用强的药就不见得适合长期使用。那像刚刚讲的那位阿姨，可能以前是荨麻疹，可是后来可能有点变成像是慢性荨麻疹。慢性荨麻疹就是说你持续拖3个月，每个礼拜譬如说发作3次以上的话，这样我们把它算是慢性荨麻疹。那慢性荨麻疹其实就比较需要吃长期的药，然后把它控制住。谈到了皮肤痒哦，刚才我们的黄翔黄医师是谈到了急性荨麻疹这样的一个症状嘛，但是过敏也是过敏就会让我们皮肤好像马上很痒，像有些人可能吃了海鲜啊，对食物、对花粉啊、对尘螨过敏哦。那这一类的过敏痒的又跟一般的痒有什么不一样？还是说这种算是比较好治疗的？丁丁讲的这种痒的状况呢，在我们的归类，它其实算是一种第一型的急性过敏反应，那个它是经有一个抗体叫做 IgE 相关的。那这种 IgE 相关的，就是像是我们像食物过敏，像是碰到花粉过敏，这都是立即性会肿起来的。那它其实跟荨麻疹的原因其实是蛮接近的。那这种东西就是要立即的用药物去压制这个过敏反应，不然它就会可能会有连锁，到后面肿的会更厉害。有关对食物、花粉、尘螨的过敏呢，其实要立刻的处理哦。谈到了对尘螨过敏，很多人会不会觉得说尘螨无所不在啊？如果我对尘螨过敏，那我就不要活了吗？我觉得有时候是量的问题啦，就是说我觉得你尘螨是不可能从环境上100%根除的，可是就是说，可是尘螨其实相关的过敏比较常见，反而是呼吸道的问题。譬如说就像是鼻子过敏这个部分，那我们皮肤接触跟尘螨相关的话，我觉得大部分抽血起来都是尘螨相关，可是皮肤过敏大部分跟尘螨相关的比例没那么高，比较常见的还是像是流汗啊、碰到脏东西啊，或是人太累的时候皮肤变敏感，或者是说季节变的时候皮肤变敏感，这些还是比较常见的原因。谈到了这个皮肤痒的问题啊，我们要来谈到这个就是妇科的问题。很多女性在外阴部会有皮肤瘙痒，这个状况好像在很多的女人方面都会有嘛。那很有可能是出现白色念珠球菌啊这种妇科相关的感染嘛。那有一个阿姨就跟我说，丁丁，如果有妇科相关的这个痒的问题，他去看了妇产科，其实并没有太大的效果，又反复来。后来那个妇产科医师说，你应该去找皮肤科。所以有关如果我们女性这种外阴部的皮肤痒，应该是第一时间要找谁？外阴部毕竟女生是需要脱裤子嘛，所以大家可能对于妇产科医师比较信任一点。不过其实妇产科跟皮肤科应该是都可以看的。只是皮肤科我们比较常遇到的问题，譬如说像是卫生棉的材质，或是这边是闷热，这个是我们比较常会遇到的问题。谈到了妇科这个方面的痒啊，除了我们这一个外阴部皮肤科比较相关之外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胸部你知道有一个大姐跟我说，丁丁很奇怪胸部的右边胸部就是乳头那里啊，就是特别的痒然后她已经痒了很多年。我说那痒了很多年就去看医生啊，他说看了皮肤科医师，每次医生就跟他说是过敏，然后是什么，然后就给他一个药膏，可他说他就是反复的发作这个应该找皮肤科是没错的吧？那当然因为我们没有看到这个个案嘛，所以我们想问一下黄医师，就是如果你哪一些地方经常痒，可是我已经到皮肤科那里，他开了药膏擦就反复发作，那该怎么办？这个经常痒的话有几个问题，就是你就想说像有人鼻子过敏他鼻子过敏他之后他就是在那边他常常就是遇到一个刺激，他就又在过敏。为什么叫过敏呢？其实它就是叫做过度敏感。那这边的皮肤过度敏感，所以一个地方的皮肤它如果是最脆弱的时候，那你遇到一个外在的刺激，它一定会从你最脆弱的地方先开始过敏。所以像是乳头这种地方的话，因为它这个地方皮肤还蛮薄又还蛮敏感的，所以再加上有时候穿胸罩的一些摩擦、流汗的摩擦所以这边的确是蛮常会遇到这种状况。那我们比较常见的原因就是因为譬如说像有人胸罩，那你是用手洗的还是用洗衣机洗的？那现代人因为洗净力的这种洗衣粉啊、洗衣精都很强，往往会有一些残留的问题。那你如果就是用手洗或用洗衣机洗，它残留在上面，那你又没有用清水多洗几次把那个清洁剂清干净，那你只要运动稍微流汗或它摩擦到的时候里面的清洁剂它有可能又再渗出来，那就可能又在刺激你的皮肤
那这个是其中一种比较常见的状况。那第二个比较常见的状况就是像是流汗闷热，像是运动，也光是你的流汗，你的汗水就有可能刺激你乳头这边的皮肤。这种状况的话，我的建议就是说可以用一点痱子粉保持干燥。那平常如果你真的要擦的话，可以擦一点乳液或是凡士林，这些东西可以加强这边皮肤的保护。上次我们有请黄翔黄医师谈到很多长辈会有冬季干痒的问题啊，那时候也提到说，有一些人是过度清洁，或者他习惯用肥皂洗澡那会造成你的皮肤更干。那你就说，也许可以建议用一点那种沐浴乳啊。我们那一集节目播出去之后呢，有一个阿姨就打给我，她说她先生每一年到了这个秋冬都有冬季痒痒得让他很不舒服。结果听了我们的节目啊，他就回去买了一瓶沐浴乳给他们家的老先生，他说你从此以后不要用这个肥皂，用沐浴乳洗澡啊，看会不会好一点他说我们家的老先生啊，在去年整个秋冬啊几乎是平安度过。他说原来就一个这么小小的变化，就可以让他先生这个好像每一年进入10月，他开始就冬季痒得不得了，原来就可以改善了。对，因为老人家的皮肤就是比较脆弱，所以你其实就是让他的皮肤不要那么的脆弱，不要那么过度清洁，那其实有的时候就会解决大部分的问题。同理可证，你刚才说因为我们现在在洗衣服，很多洗衣剂的清洁力很强，也许会残留在我们衣服上嘛。那像我们的胸部啊，我们的阴部，这种都是比较敏感的地方那么在洗衣剂的选择上，你会有什么建议呢？其实就是我的建议就是你只要洗完之后，你如果不放心，你先闻闻看味道，如果味道还有残留的话，通常大概就是里面还有一些残留的清洁剂，那你就是多用清水再多洗一次，这样其实一般来讲如果多洗一次的话，应该大概就还好。可是你说譬如说我洗完衣服闻闻那个味道还有香味，有些不是号称说你看我有橘子香味，我有薰衣草的香味，闻了可以让我心情愉悦啊。那如果说这个味道都洗掉了，不就没有效果？但是按照你的说法是，如果洗完衣服它的味道很香还在，就表示它残留还是在咯。皮肤科只在意皮肤痒不痒的问题，我们不太在意这个东西香不香的问题。对我们来讲，是因为清洁剂的刺激才会造成这个问题的话，我们还是觉得把它清干净会比较好一点。所以就你们皮肤专科的医师来看会不会很多过度香味的问题？其实要接触我们皮肤，我们都要很小心。那因为你知道现在在我们的生活当中这些无所不在，那我们该怎么办？我的建议其实就是如果有问题的话再来注意这个问题如果你平常生活你都过得很开心，皮肤都没有痒的问题的话，那就照原来的生活方式其实就可以了。所以假设呢，丁丁用的东西，比如说我的洗衣粉我一定要选择什么样的香味，我做什么什么一定要，但是如果这个对我不造成影响，是不是表示我的皮肤是可以抵抗它？万一另外一个人他可能经常会有皮肤的问题，你再回头过来想这些事吗？我们讲说每个人的皮肤的防护罩它的能力可能不同嘛，比如说丁丁可能是100分，那你只有80分，有人是60分，那就是皮肤防护罩比较差的人才比较需要注意这些问题。所以呢，我们今天谈到了痒我们谈到了荨麻疹，谈到了过敏，谈到了妇科的问题那像我这个朋友，他整个胸部右边，而且很奇怪他只痒右边，左边完全都不痒那么他不断的反复看皮肤科，他就觉得好像也无效嘛，所以他就会觉得只要有人跟他讲哪一个药膏擦了很凉可以止痒他就买来擦擦看。其实上次的节目我们有跟黄医师谈到说，这个是最不可取的吧？我们是不建议啦，可是真的还蛮常遇到病人都这样子做的。因为原因其实就是说，因为你并不知道诊断是什么，所以你擦这个药膏它是不是适合这个诊断，这有时候是要打一个问号。谈到了擦了一个什么药膏会让我们皮肤觉得很舒服，它不以凉这个字为主吗？所以根据你对这个整个皮肤药膏的一个研究这个凉大概是从哪里来那怎么会有这个成分？通常就是加薄荷就是有的药膏里面的话他们就会加薄荷的成分，那它就会比较有凉的感觉因为凉对我们皮肤痒感会有稍许抑制的作用，所以有些药膏他们就会特别再加这个薄荷的成分。像你用绿油精万金油这些也都会有凉凉的那个也都是因为有薄荷的关系。如果有些人就习惯比如说我一定要擦什么绿油精、万金油啦，我要擦这些凉凉的，如果
一直擦一直擦，丁丁只是常在想，这个会不会对他的皮肤啊造成影响，还是说他习惯了，只要他舒服就好？像是万金油或者是说绿油精这种的话，它并没有什么长期会对皮肤有害的成分啊，所以一般来讲应该是还好。所以今天来跟我们聊天的是新竹爱生美皮肤专科的诊所院长黄翔黄医师啊。那么针对痒，其实还有很多的状况啊，我们下次会跟黄翔黄医师持续这个话题来聊啊。黄医师，我们就下次见啦。好，各位听众再见，拜拜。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丁丁美伦。今天是6月22号礼拜三，针对耳鼻喉科相关的疾病哦，其实范围很广诶，你想到的打呼啦、吞咽困难啦、喉咙沙哑，甚至有关这个听力障碍的问题通通都归耳鼻喉科管所以如果你走在路上，我们看到最多的应该就是耳鼻喉科的诊所这个招牌像丁丁住家附近我看一年365天，每一家耳鼻喉科的生意都强棍了。为什么现在大家针对这个耳鼻喉有这么多的问题呢？我们节目当中特别邀请到台大医院北附分院的耳鼻喉科医师吴敏如吴医师，要针对耳鼻喉专科来跟我们大家做一系列的聊天。吴医师早安。丁丁姐早，各位听众大家早。医学院毕业一直到现在其实在医院工作看诊已经很多年，而且呢一直都是在耳鼻喉的专科。可不可以谈一谈为什么台湾人耳鼻喉的问题这么多？国外耳鼻喉科并不是像台湾的耳鼻喉科医师比较擅长看感冒，在台湾可能感冒的人多，诊所也开的比较多，所以一般人的感冒会想到说，我就是流鼻水啊、喉咙痛啊，这不就是耳朵、鼻子、喉咙吗？甚至小朋友的中耳炎也都是跟耳鼻喉有关。那所以既然在这个大街小巷都可以看得到耳鼻喉科诊所的状况之下，这个台湾人感冒就会习惯看耳鼻喉科。事实上在国外的耳鼻喉科医师他们是比较专门做一些重大的疾病的问题，耳鼻喉科里面像是中耳炎的开刀啊、鼻窦炎的开刀，或者是一些癌症的处理，在国外的耳鼻喉科比较不会特别专门为了感冒来帮病人服务。国外的耳鼻喉科医师会不会觉得我们台湾这些耳鼻喉科专科医师都太大材小用？你们平均大概有很多门诊的时间几乎都在看感冒。好，既然聊到了感冒，我就不懂为什么好像很多人很容易感冒？感冒其实原因很多啦，最大的因素其实还是跟自己的免疫力比较有关系。如果你免疫力不好的状况下，那我们环境当中的病毒就很容易侵犯你身体里面，就容易会造成一些感染。所以一般的感冒都是病毒感染造成的，不是我们想象中好像很容易有细菌跑进来，不是这样子的。感冒一般来讲是病毒造成的，病毒它会比较容易生存在稍微冷一点的环境，所以为什么冬天感冒的人特别多？还有一个因素是冬天大家都比较喜欢在室内密闭的空间，互相传染的几率也就比较高了。再来一个，台湾的空气也不太好，对台湾人的上呼吸道，也就我们耳鼻喉的这几个部分，就更容易受到一些问题。聊到了感冒的问题其实经常开玩笑说，感冒有人需要看医生的吗？像国外很多医生不是说你回家就是多喝开水，吃维他命 C， 多睡觉，多休息就好了嘛。但是因为我们从事的是中老年人的服务我现在这样的一个概念我反而不敢跟很多长辈讲，因为很多长辈其实最后他可能有一些慢性疾病都可以和平相处最后可能栽在感冒。所以我都跟长辈说，有感冒千万要小心。对，丁丁姐你这个很谨慎其实像你刚刚讲的没错，感冒本来就靠自己休息，多喝水，在家里多睡一下，这样就会好。因为这就是几个能够提升你免疫力的方法，自己身体的一些免疫细胞就会把这些病毒打败，你的感冒就会好了。可是为什么台湾人感冒都要看病？其实这个说好也是因为健保的关系啦，因为健保让我们看病很方便，大街小巷都有诊所，所以你不放心自己到底是不是真的感冒啊，所以就去看一下。在台湾人来讲，感冒就是变成一定要去看医生了。那事实上在国外真的医生也不给你吃药的，这都是自己会好的问题，为什么一定要吃药呢？可是对于中老年人，我们会比较担心的是他到底是不是真的是感冒，还有一个现在的感冒会不会造成他
过后会有一个并发症，这是在老年人要特别注意的地方。所以一般的感冒如果3-5天自己就会好，那就没事。可是如果你觉得这个病况越来越严重，甚至有一些跟平常感冒不太一样的症状，还是要去看医生。谈到了中老年人的感冒，丁丁恐怕要小人之心的问一下，因为我发现像你们医师在看诊的时候啊，当然譬如说假设丁丁是复诊，我今天跟吴医师说，吴医师我感冒了，吴医师可能会把丁丁的病历调出来可能前后看不到几分钟，你们就可以迅速下判断，给药等等我就觉得这样是有认真看吗？是只要听听这个你的心跳啊，听听你的什么就好了吗？还是说其实你们是有你们专业的判断？对，这个是有美感的，因为你刚刚提到我们听听那个呼吸音，其实我们是在听的不一定是心跳，心跳是顺便听到的。在感冒当中我们会比较在意是呼吸的声音，听诊器一放上去，到底你的呼吸音是干净的还是杂音，甚至会喘，这个我们听得到，但是病人不知道，这个是一个专业的判断。再来是经验的累积很重要，我们会看病人的外观，到底他今天虽然感冒了，是看起来还很有精神，还是病恹恹的。再来还有别的一些我们要注意的观察的部分，比如说还有他的咳嗽的程度，这些都是我们会综合起来判断，不是说随便看一看，没有那么随便。真的，当然因为丁丁是门外汉嘛，我只是开个玩笑。我也希望吴医师刚才特别讲一个，你们听一听，感觉上是在听心跳，其实不是。对，当你感冒最主要是要听你的呼吸声，对，是浑浊的，是干净的，还是有带喘，这个都是你们下药的判断了。那么聊到感冒，可能很多人还会想到发烧我有一个侄女生了一个小男孩，现在2岁嘛，常常动不动就没来由就可能发烧到39度、40度赶快去看小儿科嘛，就一直有个疑问发烧要马上看医生吗？不是要先做好观察？可是我们现在父母都好担心，好着急身为一个耳鼻喉科的专科医师，你怎么看小朋友发烧这件事？小朋友真的很容易发烧，因为他们的免疫力可能还不够健全，一旦有病毒细菌进去的话，发烧就是一个警讯，提醒家长说你的小孩有状况了。那其实我们家长也不用在第一时间那么的担心发烧的小朋友，你第一个要观察就是他的活力好不好。如果他活力正常，然后饮食部分食欲也都还好，吃得下喝得下，这个状况你可以稍微再观察一下，不用急急忙忙的甚至半夜跑去挂急诊。当然你家里有退烧药，你知道剂量该怎么吃，你可以先让他吃一下，把这个温度降下来，然后观察我刚刚讲的一些，最主要就是活动力。如果1-2天烧都退了，也没有后续再有什么任何的症状，那应该还好。可是如果你发现它越来越严重，烧都不会退或者是说你要吃下去，过2小时立刻又烧起来，使得小孩精神很不好，一直昏睡，甚至叫不醒，这种状况你绝对不能拖，就一定要看医生。所以这个是小朋友感冒面临到一个最大问题，就是发烧嘛。那因为现在随着秋冬季节的来临，就像刚才吴医师谈到好像秋冬季是感冒的高峰期所以很多人感冒好我就去看医生医生可能给药嘛，那到底要不要吃完？我发现现在台湾人很喜欢自己当医生，就觉得我今天去看了医生，吃了2包药3包药，就觉得我好了，后面我就不吃，这个到底要不要把它吃完？其实我觉得专业的医生应该会负责任的告诉你，这一次的这一堆药要不要全部吃完。这个地方很重要的一点就是里面有没有抗生素。那我刚刚讲过，感冒是病毒感染造成的，这样的情况其实不需要吃到抗生素。抗生素是用来杀细菌用的，就是一些感冒的并发症，比如说中耳炎、鼻窦炎、扁桃腺发炎、肺炎，这种状况才需要吃抗生素。如果是一般感冒，只有一些症状治疗的药物，比如说像你发烧就吃退烧，会喉咙痛就吃止痛药，咳嗽、化痰流鼻水鼻塞，这些药都是随时都可以停掉的。所以其实可以告诉听众朋友，你们在拿到药的时候可以问一下医生，说这里面有没有抗生素。那或者是你问的更专业一点，你说我这一次这些药要不要全部吃完？还有一点就是吃完要不要再回来看？因为有些抗生素是需要一段疗程，不见得是这次给你3天5天就完全能够让你完全好的。最怕就是吃了抗生素，然后没有服用到一定的疗程之后，让这个细菌产生了抗药性。
所以这个就是药要不要吃完，要怎么个吃法，我们都要了解清楚但是谈到了药，其实有一句话，无论是中药西药都是药，很多人说药就是毒，虽然它也可以治疗我们，所以有一些人其实很怕吃药，都会觉得说不管是什么止咳啦、化痰啦，或者是退烧药，这些药都是化学制成的，叫化学制药嘛。那制药到我们体内当然是不好所以我尽量可以不吃就不要吃站在你医师的角度，你会怎么来跟民众沟通这个？除了刚才说有没有抗生素的问题，要按照疗程吃，那一般的用药，因为丁丁有一次一团旅游团去旅行，结果有一个大姐她不知道为什么出发前就感冒咳嗽，咳得非常的严重，她自己也带自己的医生开给她的止咳药，什么药都没有效。后来另外一个团员就拿出了他一大堆药袋，跟他说这个止咳药比较有效，你吃。果然他一吃就立刻好。这个时候我就觉得哇，这个药效会不会太强，还是说这个都是我们门外汉的一个解读？药就是毒，这一点我也不否认，确实每个药都会有副作用，有的人吃流鼻水的药会觉得口干舌燥，有人吃鼻塞的药就心跳变快，这些都是药物的副作用。我的立场会觉得这些症状治疗的药能不吃可以不吃，我不喜欢给病人吃太多种药，就是我们身体有自己修复的能力，你让他好好休息，重点就是要睡得好，休息得够，水喝多一点，这样子其实感冒都会自己好。可是我们刚刚提过，如果你是真的细菌感染，那就有一定要吃的抗生素，这个就没有办法让你去讨价还价说我可不可以不要吃，这就一定要吃了。那还有一些什么状况呢？你已经喘到不行了，或者是气喘都发作起来了，真的有一些人不喜欢吃西药到这种程度，都已经喘了他还说我去吃中药，那这个就不行啊，因为你喘起来是有生命危险的，这就不能让你说来讨论看看我要吃或不要吃。这个地方呢，就要跟听众讲，不要那么坚持说不吃西药这件事情，中药其实也有副作用的。谈到止咳的药这个部分，止咳药物的作用有非常多种，很有可能就是医生会需要让你试试看哪一种是对你比较适合的，可是不要随便乱吃别人给你的啦。有些广告你会看到说这个药不含可待因。什么是可待因呢？它其实类似一个鸦片的作用，在我们严重咳嗽的时候，这个药其实是很好用的。不要以为说不含可待因就是一个好的药，那有含可待因就不好的药。所以我还是希望说病人让医生来判断，不要随便拿朋友亲戚给你的药，因为有可能适合你朋友的药不见得适合你，所以有任何的状况还是跟医生去讨论会比较好。那有一些病人很喜欢喝咳嗽药水，没事就拿来喝，这个咳嗽药水我们刚刚提到了里面一些成分，很有可能会引起一些便秘啊，其他更严重的副作用，所以千万不要把咳嗽的药水当饮料来喝，这样是不行的。谈到了把咳嗽药水当饮料，我自己有一个亲人就是有这样的一个例子他当年在台中就是有一家药房买过一个咳嗽药水结果他就发现我只要咳嗽喝了这个药水就不咳他哪怕已经搬离开台中现在住在台南这10年当中只要有咳他就到台中，或者是打电话给台中这家药房说我需要几瓶你帮我寄上来，所以他就发现很好，这个药很好，他还到处跟他同事邻居分享说你咳嗽就喝这个，又便宜效果又好。结果我这个亲人呢，他后来得了咽喉癌，当然现在很多癌症原因不明嘛，那医生就判断说你会不会吃了太多不明的药物，结果呢谈到不明药物，他就把他的包包拿这一瓶咳嗽药水给这个医生看，医生说其他的成分写的我实在不清楚，但是怎么可能你喝一个东西这么来路不明，一喝喝10年呢？真的不可以随便去吃一些来路不明的药啦，里面的成分到底是什么？难道中药你就会一定相信它吗？其实那些有的都不纯，还是一样化学制药。我们刚刚提过的那个咳嗽药水，最多的止咳成分通常都是鸦片类的，我们刚刚讲的可待因那样的类似的成分，它最大的副作用是，第一个有可能会让你上瘾，第二个是可能会便秘。如果大量的一直习惯用这样子的药水，如果每天这样的服用，很可能你便秘的问题会没有办法解决。那再来一个是
你到底为什么一直咳嗽？这个原因要先去搞清楚，而不是用药水来治疗咳嗽。万一你是肺癌，万一你是喉癌这样的问题造成的咳嗽，而你不知道，那反而是一直吃咳嗽药水，这样子就已经是本末倒置，没有去把原因找出来。像一些老烟枪，他的咳嗽也是因为慢性的肺部气管发炎啊，那也不能让你这样子一直吃咳嗽药水，而不去管原本真正的原因啊。刚才吴敏如吴医师特别谈到了一个概念，就是很多人现在可能有个想法说，我不要吃这么多所谓的西药，这个对身体不好，那我吃中药。当然所谓的药都是毒，它都有它的一个对身体副作用的成分嘛。那我们也听到很多中药可能有重金属残留或者什么样的一个影响。丁丁不在这边做哪一个好哪一个不好的说明，我只是觉得当我们身体需要什么，就像我们老人社会大学赖志成赖老师说，如果你现在有个什么紧急状况，你看西医系统其实是最快先帮身体喘一口气就像敏如刚才讲的，如果你整个气喘都已经发作，已经危及生命，你还说我不吃吗？诊断是最重要的，你到底是为什么有现在这样子的问题？为什么你会喘？为什么你会咳？这个原因一定要先去搞清楚，才能我们讲的对症下药，治本，而不是只有治标。这个部分在西医来讲，才能够帮忙到你。比如说你真的咳嗽超过1-2个月，那该做什么？我们一定会让你照个 X 光看看。如果是气喘的话，赶快吸一点气管扩张剂，才能先救你的命。这个部分一定是西医会比较有效的。那我不能否认说中医也许有一些改善体质的一些方法，但是在紧急需要诊断、需要救急的救命的状况之下，还是要请西医的医生来帮忙。谈到了咳嗽，其实有一些人可能譬如说是短暂呛到啦，或者喝水，或者是一个感冒引起的咳嗽，这个都算一个急性的，可能过了就好。但是我们也常听到很多人是一个慢性的咳嗽，可能一咳它不是很严重，但是或者怎么样，永远在清喉咙，永远在咳嗽变成一个慢性的咳嗽，一咳也咳10-20年呢。那么敏如在你耳鼻喉科的专科的这个治疗上，有没有遇过这个很棘手的咳嗽案例啊？有一句话听众朋友应该有听过，医生怕抓扫，就是说医生真的很怕去诊断咳嗽这个问题，因为咳嗽的原因实在是太多了，从喉咙到气管，甚至胃酸逆流都会咳嗽。那在耳鼻喉科，我们比较常遇到不明原因咳嗽的问题，我自己发现很多其实是胃酸逆流，但是病人不会去想到，他说我的咳嗽应该都是肺啊、气管啊、喉咙来的啊，那为什么跟胃酸逆流有关系呢？其实胃酸它是从胃里面制造出来的，如果说胃跟食道中间那个关口关不紧，就有可能会让胃酸往上跑，那经过了食道就跑到我们的喉咙，喉咙受到这个胃酸的酸液的刺激，一定是很不舒服，所以就有可能用咳嗽来表现。那另外一个就是刚刚丁丁姐讲的，很容易会一直清喉咙，就没事你就听到他这样，他就是觉得喉咙有一个异物感，好像有痰，但是又吐不出来。这种病人这样典型的症状常常就是一个胃酸逆流。那如果病人来跟你讲说，我已经咳了10几20年，像刚刚丁丁姐讲10几20年的病人有这种你要不要担心他是肺癌？基本上应该不是啦，怎么可能肺癌摆个10几20年他还没有发生任何的其他的症状呢？所以说我们要比较提高警觉的反而是那种刚开始咳了1-2个月，如果是咳了10-20年，然后又常常在清喉咙，我们大概就会先去看看是不是有胃酸逆流这个可能性。聊到了咳嗽我们连带就会想到，有时候我们咳嗽咳一咳，声音就会沙哑那很多人说声音沙哑需要看医生吗？但是在敏如你从事耳鼻喉科专科的看诊工作以来看喉咙沙哑，因为喉咙沙哑来求诊的个案其实也不少声音沙哑我们也会分急性期或者是一个慢性的。刚刚讲到说咳嗽咳久了造成声音沙哑，那这个原因就是因为我们在咳嗽的时候声带会一直摩擦震动，一直长期使用下来，这个声带就发炎了。那这种多半大概1个礼拜就会自己好。那另一种类型是老师，这个也容易声音沙哑，他们也是因为常常要讲话，声带的使用过量，那造成的声音沙哑很有可能会持续1个礼拜以上。这样的状况我们会去判断说这个老师到底现在的声带
是只有急性的发炎呢，还是它已经快要长茧了？最关键的一个时间点就是，如果病人的声音沙哑超过2个礼拜，请一定要来看医生。我们必须要判断一下，你现在是急性发炎，还是一个慢性的问题，甚至长癌症、长肿瘤都有可能会造成你声音沙哑。也不要随便轻忽说你的声音沙哑，反正没事啊，只是不好听而已。记住，2个礼拜声音没有好，就要看医生了。所以有关耳鼻喉科我常开玩笑说，我们闽如应该是住海边，因为耳鼻喉科管的这个项目实在是太多了。因此我们在节目当中特别邀请到台大医院北附分院耳鼻喉科的主治医师吴敏如吴医师到我们节目当中来开辟一个单元，就是认识耳鼻喉相关的一些问题敏如，我们就下次见啦。好，各位听众再见，拜拜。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是6月22号礼拜三，要特别提醒我们的听众朋友，我们的橄榄油呢剩下最后500cc 的好像2箱左右如果您需要的话，可以拨打我们的服务专线另外呢，因为疫情的关系，我们现在所有的课程活动国内外旅游都暂时停下来但是呢，等到整个疫情趋缓我们还是会举办各种活动。另外，如果您想重听我们的节目呢，您可以加入丁丁的 LINE， 丁丁会把我们节目重听的连结传给您我们的服务专线0225703329 0225703329。另外，对我们节目播出的内容呢，您有任何要讨论或者批评指教的，您都可以打电话来今天要跟您分享的这篇小文章，不必把太多人请进生命里。我们只要顺其自然就好，总会有那么几个人会一直存在于你的生命中，甚至融入骨髓。不必把太多人请进生命里。太多人被请进生命里，如果他们走进不了你的心，就只会把你生命搅扰得拥挤不堪。孤单并非身边没有朋友，只是心里无人作伴。都市里遍地是热闹而孤寂的灵魂，来来往往的行人不过是命中的游客。越热闹越冷清，生命无需过多陪衬，需要的仅是一种陪伴。生活不要安排得太满，人生不要设计得太挤。不管做什么，都要给自己留点空间，好让自己可以从容转身。人生可以痛苦，更要懂得追求快乐。一辈子只求有一道令自己流连忘返、不离不弃的风景就已足够。每一颗心都有一份无法替代的情愫，跟某一道风景永远关联着。人生就是一个修炼的过程，人生的幸福一半要争，一半要随。争的不是跟他人，而是跟困苦。没有唾手可得的幸福，发愤图强，主动争取，才能一步步接近幸福。随不是随波逐流，而是知止而后安。能力跟条件的限制，很多人事只能随遇而安，随缘而止。争，人生少遗憾；随，知足者常乐。最怕该争的时候不争，
该止的时候不止，总在纠结当中痛苦着。走过年少的山高水长，总有一处风景会因为我们而美丽，总有一个笑脸是为我们而绽放，总会有一份遇见唯美了整个曾经，总会有一个人知你冷暖，懂你悲欢。所有相遇的千回百折，为的是来到世上遇到那个最懂你的人。所有的过往都值得我们珍惜，所有的经历都是一份懂得，懂得是生命当中最美的缘分。人生最大的幸福莫过于白天可以有说有笑，晚上还能睡个好觉。人生无需过于执着，尽人事安天命而已。选择了，努力了，坚持了，走过了，问心无愧就好。至于结果怎么样，其实并不重要。人这一辈子无非就是个过程，荣华花间露，富贵草上霜。生不带来，死不带去，得意些什么，失意些什么，顺其自然，随遇而安，如行云般自在，像流水般洒脱，才是人生应有的态度。有时候人跟人之间会因为经历、背景、阅历、不同文化等而产生误解，甚至冲突。心怀善意，努力化解，化解不了，避而远之就行了。世界上有时候是很大的，而胸怀也要宽大一些才好。专注于那些好的、向上的、积极的，真心关怀自己的，而不是相反的那一些。对后者忽略、遗忘、一笑置之。遇到爱你的人，学会感恩；遇到你爱的人，学会付出；遇到你恨的人，学会原谅；遇到恨你的人，学会道歉；遇到欣赏你的人，学会笑纳；遇到你欣赏的人，学会赞美；遇到嫉妒你的人，学会低调；遇到你嫉妒的人，学会转化；遇到不懂你的人，学会沟通；遇到你不懂的人，学会理解。我们总是在跟形形色色的人交往，渐渐地把他们放进了心里，或是朋友，或是爱人的角色。我相信，曾经他们都给你让你感到信赖或是心安。可是随着时间，你会发现，就像十字路口，虽然曾经我们同在一个路口等待红绿灯，但往相同方向开去的车总会越来越少，而那些你付出的情感，也像排放的尾气一样，已经烟消云散了。你必须重视这个问题。陪着你的人也许没有那么多，有人选择离开，那么必然也会有新的人来填补空位。
其实我一直很相信一句老话，该来的挡不住，该走的留不住，我们只要顺其自然就好。总会有那么几个人会一直存在于你的生命当中，甚至融入骨髓。其实仔细想想，一个人的生命说长不长，说短不短，没有人知道下一秒会发生什么事。不要把有限的时间浪费在我们对无谓的人所发生的无谓事情身上。所以不必把太多人请进生命里，我们只要顺其自然就好。总会有那么几个人会一直存在你的生命当中，不必把太多人请进生命里。太多人被请进生命里，如果他们走进不了你内心，那么就会把你的生命搅乱得拥挤不堪而已。遇到爱你的人，学会感恩；遇到你爱的人，学会付出；遇到你恨的人，学会原谅；遇到恨你的人，学会道歉；遇到欣赏你的人，学会笑纳；遇到你欣赏的人，学会赞美；遇到嫉妒你的人，学会低调；遇到你嫉妒的人，学会转化；遇到不懂你的人，学会沟通；遇到你不懂的人，学会理解。我们只要顺其自然就好，不必把太多人请进生命里。